原来孙燕姿才是让周杰伦意难平的人。对，我有一件事情非常耿耿于怀，就是我的第一次被你拿走，你知道那种感觉。天王杰伦斩获了无数奖项，但在金曲奖大满贯上却抱憾终身，因为当年最佳新人奖被孙燕姿夺走。得奖的是孙燕姿。恭喜孙燕姿获得最佳新人奖。因为一个歌手只有一次获得新人奖的机会，这座奖项成了周杰伦在金曲奖上唯一的遗憾。但好在拿走他的人是孙燕姿，毕竟在周天王称霸乐坛的那些年，孙燕姿是罕见的能跟他抗衡的天后。华纳唱片在谈起孙燕姿时也说，从来没有一个女生像她这样唱歌，仅用一首《天黑黑》就席卷了整个亚洲，拿下15座大奖。这项纪录至今无人打破，媒体也将这一年称作孙燕姿元年。彼时这个女孩才22岁。和其他出身贫寒的音乐人不同，孙燕姿从出生就是一路开挂。1978年，孙燕姿生于新加坡一个高级知识分子家庭，父亲是世界级名校的大学教授，母亲也是老师。不仅生活条件富足，父母还很开明，对女儿实行鼓励教育。爸妈都觉得我是天下最棒的女孩，对，就是有时候他们看着我的眼光是这样。所以孙燕姿的音乐道路也走得一腔顺畅。5岁弹钢琴，10岁登台表演，18岁写下人生中第一首原创歌曲《Someone》。由于孙燕姿的音乐才华太过耀眼，还在大学时被华纳董事长周建辉一眼相中。为了签她这个在校大学生，华纳甚至等了孙燕姿整整2年。2000年，她的第一张专辑《孙燕姿》横空出世，宣传文案简单到只有一句话：没有一个22岁的女生像她这样唱歌。确实，孙燕姿的歌声空灵纯净，用任何词藻来修饰都是多余。就这样，一个穿着背心的短发女生半露截胡，用一首《天黑黑》打败周杰伦，拿下最佳新人奖。得奖的是孙燕姿。恭喜孙燕姿获得最佳新人奖。这一年的孙燕姿可以说是无人能抵挡，不仅专辑大卖，而且一举包揽了亚洲各地区在内的15座新人奖，这样的战绩至今无人打破。因此2000年也被称作孙燕姿元年。下一张专辑里的《开始懂了》至今还是 KTV 必点金曲。因为歌声细腻真挚，能唱进人们心里，连周星驰也抢着邀请他出演自己的电影。想找你好久了，你多久我都要等你。紧接着，他连续发表7张专辑，举办个人巡回演唱会。2002年，才24岁的孙燕姿就登上了春晚，亚洲周刊更是以10多页的篇幅剖析了孙燕姿现象。可就是这样出道即巅峰的孙燕姿，却突然选择暂别歌坛。新时代华语乐坛3大笑话，无人打榜周杰伦，只吃老本陈奕迅，冷门歌手孙燕姿。2021年，孙燕姿很尴尬的火了，不是因为出新歌，而是有个小朋友在发帖推荐歌时称他为冷门歌手，让一众粉丝哭笑不得。很快这个话题就冲上了热搜，还炸出本尊亲自认领冷门歌手的头衔。玩梗归玩梗，孙燕姿可从没冷门过，而且当年她还是跟周杰伦并肩称霸的乐坛歌后。2002年，孙燕姿和周杰伦2人4张专辑就占了台湾省全年专辑销量的40%，于是便有了男杰伦女燕姿的说法。光那首《遇见》就唱进了多少人的心里。2003年是孙燕姿的事业巅峰，不仅登上了春晚舞台，连周星驰也抢着邀请她出演自己的电影。想找你好久了，你多久我都要等你。这一年她才24岁，就在所有人都以为她会趁势而上时，孙燕姿却选择了隐退，在演唱会上向歌迷请假休息1年。你们真的在精神上给我很大的力量，然后就是我1年后我一定会回来，然后我一定会为你们做得更好。孙燕姿隐退的原因很简单，她太红了，却也太累了。然后演唱会完就回家，然后我就坐在沙发，我那时候就有一个很明显的感觉，我是一个人。那个时候我就知道说，我一定要先停下来。
高强度的工作让他身心俱疲，也让他开始思考自己唱歌的初心。一时间，整个华语乐坛都炸开了锅，从没有明星像他这样率真洒脱、特立独行。2004年，休息好了的孙燕姿强势复出，再次给神仙打架的华语乐坛下了一记重锤。新专辑《Stephanie》一经问世，便好评如潮。孙燕姿也因此成了金曲奖历史唯一一个金曲新人王和金曲歌后的双料得主。2007年，糅合了孙燕姿对爱情和生活感悟的专辑《逆光》问世，一首《我怀念的》不知在当年唱哭了多少人。逆光让孙燕姿第5次拿下最受欢迎歌手奖，创下国语女歌手最高纪录。然而就在孙燕姿事业发展一片大好之时，她却选择再次淡出歌坛。因为在埃及拍摄逆光 MV 时，唱片公司为了给新专辑造势，故意炒作孙燕姿遭到埃及做的绯闻。讨厌炒作的孙燕姿果断选择和公司解约，再次退出歌坛。此后4年未发新专辑。2011年，孙燕姿选择结婚，男方是个很普通的圈外人，两人的婚礼朴素且低调。当有人说丈夫配不上她时，孙燕姿却直言她喜欢就好。她一直是那个拿得起更放得下的孙燕姿。夺走周杰伦第1次的孙燕姿笑了，但是她却弄哭了上千万人。2021年出道20周年的孙燕姿罕见在即兴直播，谁也没想到这个冷门歌手凭一己之力成了全网主播的噩梦。开播仅1个小时，观看人数破2亿，点赞近6亿，轻松破了刘德华的记录。走进直播间，冷门歌手的人气竟恐怖如斯。听见冬天的离开，我在某年某月醒过来。42岁的孙燕姿状态依旧轻松，虽然已经是2个孩子的妈妈，可当她再次开口，那些经典的旋律响起，无数网友爆哭。跟其他时不时还上个节目露个脸的老牌歌手不同，孙燕姿这么多年只上过一档叫《明日之子》的综艺，也正是这档综艺给她留下了心理阴影。与节目中其他游刃有余的导师相比，孙燕姿显得格格不入，喜怒哀乐全部溢于言表。当选手2毛面临淘汰的命运，所有导师都心中有数，冷脸低头，决定不给他按通过按钮时，唯独孙燕姿坐立不安。对不起，我没有办法。于是龙丹妮和其他导师一脸震惊地看着孙燕姿，仿佛在说你怎么不按剧本走，而她只好愧疚地解释原因。我看到他的努力，他值得有一颗心让他带回家去。虽然孙燕姿说得如此恳切，但现场并没有任何导师被感动，或许只有孙燕姿真的以为真人秀就是真人秀。明日之子录制完毕后，孙燕姿在直播里吐槽自己参加节目太累，以后可能不会再去了，于是至今她再没上过综艺。前段时间，一个名为 AI 孙燕姿的分身在某站爆火，并迅速蔓延到各个平台，在互联网上掀起了一阵狂欢。所谓 AI 孙燕姿跟车载导航上的林志玲、郭德纲其实有点类似，是用孙燕姿的声音训练出一个 AI 模型，再将其替换掉别的歌里的人声，就能达到好像孙燕姿在唱这首歌的效果。可见当今网友确实对娱乐圈再出巨星这件事儿没什么指望了，时无英雄便自己造星，只能说晚晚泪清，有3分像孙燕姿就火成顶流是她的福气。曾经有人质疑说孙燕姿的唱功不如张惠妹和老一辈的苏芮，说这个话的人不懂，孙燕姿最大的魅力从来不在于歌唱技巧，而是声音和人格魅力的高度统一。她的歌就是她的人，一样的随性率真，洒脱淡泊，仿佛一个一直陪伴在身边的姐姐。而即使现在的 AI 技术能模仿孙燕姿的声音，却怎么也唱不出孙燕姿的味道，因为它代表的不只是一首歌，而是曾经的自己和回不去的青春。过了20年，依旧没有一个女生像她那样唱歌。视频中的女孩说出了多少人的心声。你会唱80多首我的歌。老师，我喜欢您12年了，是小时候，初中、高中时候就会唱80多首了，您的歌。然后但是小时候没钱，所以没看到您的演唱会。之后您就不怎么开演唱会了。何炅一个善意的举动，竟当场揭穿了古天乐的真面目。2010年快乐大本营节目当天，何炅给古天乐准备了一个惊喜，把一群孩子带到舞台上，可古天乐却好像不是很高兴。直到这群孩子的老师开口介绍时，所有人才恍然大悟。贵州省浠水县永安镇古天乐阳光小学。古天乐阳光小学，我做这些其他的工作从来都没有做。你知道，你不知道，我们会知道，对不对？我不知道，你们知道。原来他们是来自古天乐捐助的一所希望小学的学生和老师。当何炅介绍孩子时，还讲了一个感人的故事。在采访孩子时，何炅问他们是否知道古天乐长什么样，孩子们回答应该是一位老爷爷，因为孩子们认为可以捐这么多钱的，一定是攒了一辈子的钱。
的出去找工作，担心自己的入狱经历被扒。偶然一次机会，古天乐接触到模特行业，剑眉星目加上独有的痞气，让古天乐多次在广告中露脸，甚至还出现在了刘德华、张信哲等众多大牌歌手的 MV 中。后来他接受 TVB 拍戏的邀请，签了8年的合约，也随着主演几部影视剧，逐渐有了名气。但紧接着就被记者扒出了坐牢的黑历史，铺天盖地的质疑声将刚有起色的事业再次打到了谷底。这次古天乐没有逃避，他选择直面过去，从头再来，就算是跑龙套也兢兢业业，高颜值肯吃苦，这让哥哥張國榮十分欣賞。你哋可以留意一個人，咁佢就有一部戲，嗰人叫做古天樂，呢個劉德華同呢個郭富城嘅混合。正是因为张國榮的這句話，將古天樂從深淵拉了上來。1995年，那個一見誤終身的楊過，劍眉入鬢，鳳眼生威，滿足了觀眾對武俠的所有想象。最美不過王祖賢，最帥不過古天樂。緊接着《尋秦記》、《廉政通緝令》等等，更是讓他2度奪得影帝。有很多人演過金庸的小說，或許只有古天樂記住了那句俠之大者，為國為民。走紅後的古天樂瘋狂接戲，甚至各大網站的遊戲廣告代言，只要能賺錢，來者不拒，連續3年霸佔港台藝人吸金榜第1名。而之所以他這麼努力的賺錢，就是為了能夠做更多的公益慈善。年少辍學的經歷讓他深知，每多一所學校，或許就會少一座監獄。只要有時間，他總會到山區看一看孩子，沒有炒作，沒有作秀，有的只是低調的投入，持久的付出。所以不論他代言了什麼廣告，或是出演了什麼爛片，都不該再去攻擊他，因為他每多賺1份錢，就相當於多了一個希望小學。或許正如網友所說，能黑他的只有太陽。如果不是資深的功夫片愛好者，那你可能對托尼賈這個名字並不熟悉。電影中泰拳獨特的肘膝進攻被他展現的爐火純青，屏幕上的鐵膝鋼腿托尼賈不僅制服過戰狼，還終結了西裝暴徒。他可以不借助任何道具，連續完成2個360度單腳旋風踢，輕鬆跳過一輛汽車，被稱為泰國李小龍，功夫完全不遜於成龍李連杰。其實剛開始托尼賈是被禁止拍動作電影的，因為眾人都怕他用力過猛失手傷人，畢竟真功夫和電影裡面的格鬥套路完全不同。但為了能成為偶像成龍一樣的明星，他特地用了1年的時間去學習如何控制收力。如果你看完托尼賈的成名歷程，你就會認為他才是武打界真正王者級別的存在。今天我們就來揭秘托尼賈的幕後故事。1976年，托尼賈在泰國出生，他從小就非常痴迷成龍的功夫片，夢想自己有一天也能成為像成龍一樣的功夫巨星。在10歲那年，托尼賈拜了著名的泰拳教練博拉利特賈為師學習泰拳。眾所周知，泰拳是泰國傳統搏擊拳術，殺傷力極大，素有最強格鬥技之稱。托尼賈數10年如一日的練習功夫，武術功底和實戰能力毋庸置疑。上高中時，他已經成為一名不折不扣的格鬥高手。到了大學，托尼賈又系統學習了跆拳道和中國傳統的棍法，並拿到了很多格鬥大賽的冠軍。在上大學期間，除了練功之外，對他來說最重要的事就是到片場去看動作指導帕納日提克萊拍戲。在帕納日提克萊的介紹下，
托尼贾开始在剧组跑龙套，因为过硬的功底，托尼贾能够做出很多高难度动作，他很快就被导演选中担任武打替身。然而让他意想不到的是，因为自己泰拳杀伤力太大，导致和他演对手戏的演员经常被误伤，很多人都不愿意和他对打。后来导演更是要求他不能出演有攻击力的角色。不过从小立志成为武打明星的托尼贾怎么能就此放弃？他特地去寺庙打坐修行，用1年时间学习怎么控制力道。1994年，在帕纳日提克莱的支持下，托尼贾出演了人生中第一部电影《拳霸前传：无敌杀手》。不过因为片中的武打动作很常见，并没有引起很大的关注。之后他又陆续出演了几部泰国电影，都是反响平平。这时他才意识到，想要成为一名优秀的动作演员，不仅仅要能打，更要打得好看。经过几年的改良之后，托尼贾终于找到了自己的动作风格。他将古泰拳和跆拳道融入到武打动作中，这样既能体现泰拳猛锐的攻击力，又能让他的动作完美地展示出来。传闻当年托尼贾要加入成家班，却被成龙拒之门外，直言说他不够格。有人说托尼贾要是早出来几年，加入邵氏电影公司，大概就没有成龙李连杰什么事儿了。不过托尼贾泰国李小龙的称号也不是吹出来的。2003年，泰国电影《拳霸》横空出世，托尼贾在影片中那飘逸霸气的腿法，让人看得眼花缭乱，酣畅淋漓的打斗场面拳拳到肉，让观众真正享受到武打片的快感。最不可思议的是，他做这些超难度危险的动作都没有用替身，更没有用钢丝做辅助。那时候的泰国武打片还没这么生猛的人出现，而托尼贾是第一个。这部电影上映后斩获多个大奖，托尼贾一夜成名。他将古泰拳和跆拳道的完美结合，更是令人拍案叫绝。2005年，托尼贾又出演了另外一部火爆全球的动作电影《冬阴功》，又快又狠的动作戏更是让他再次名气大增。这部电影和拳霸一样，都是极具泰国本土色彩的影片，经历2年时间才拍摄完成。托尼贾扮演的主角阿锦英雄气爆棚，独自一人对抗黑帮，接力保护着心爱的大象。尤其在酒店中那场长达3分半钟的长镜头，托尼贾从1楼打到4楼，一气呵成，没有任何镜头剪辑。当时这段打戏拍了6次，在拍摄过程中，摄影师要跟着跑，必须要2名摄影师负责接力才能支撑拍完。这个片段如今已经成为影视经典，被收录进各种电影拍摄教材。电影中还有另外一个经典桥段，在寺庙里，托尼贾浑身湿透，一个人对战好几个武术高手，打斗动作中展现了托尼贾强有力的腿法，也被称为抱墙腿法。而这段寺庙打斗的场面成了这部电影最火的剪辑片段。这2部电影之后，托尼贾的事业达到了巅峰，只要喜欢看功夫电影，就没有人不知道他这个功夫巨星。而此刻，泰国的动作片一时也风光无两，不仅倒逼香港影坛推出了《杀破狼》《导火线》等作品来挽回颜面，也在东南亚产生了强大的示范效应。越南效仿拍了一部《拳界》，马来西亚拍了一部《劲打》，印尼拍了一部《出走》。短短几年，东南亚各国接二连三地产出带有乡土气息的小成本动作片，极大推动了本土动作片的发展。而这一切都是托尼贾带来的，他因此也被奉为泰国拳王。不过泰国还真有一位货真价实的拳王波球，他在日本的 K1 拿下了2届冠军。他们2个人同样都是打泰拳的人，一个在擂台上打，一个在电影里打。如果2者相遇，不知道哪个更厉害。其实托尼贾能成为泰国的武打巨星，甚至香港和好莱坞2地都争相用他，绝不是因为瘸子里头挑将军。看过他电影的都知道，他的动作风格和成龙挺像，成龙能做到的动作他基本都能做到，成龙做不了的动作他也能做得到。在电影中所表现出来的强大的跑酷能力，腾空翻转、钻钢圈、一字马滑过车底都是家常便饭，这些都是真真实实做出来的，没有找替身，也没有吊钢丝。按理来说，托尼贾要功夫有功夫，要作品有作品，在影视圈内必定会有很大的发展空间。但他的星途却没有和想象中一样高歌猛进。拳霸和冬阴功大获成功后，托尼贾自导自演了拳霸2、拳霸3、男人崛起等电影。不过这些影片上映后和他的期待相差太远，不仅口碑不好，票房也一败涂地，不少观众甚至骂他拍烂片。面对事业下滑的情况，有些影迷总结了以下几点：一是托尼贾一介武夫，并不适合做导演，他拍的电影剧情都太过简单，没有太多吸引人的地方；其次就是人红是非多，有媒体说他红了之后就坐地起价；
还在剧组耍大牌，经常无故玩失踪。一个正当红的明星，一旦有负面新闻，无论是真假，人气下滑是必然的。面对此时的窘境，托尼贾决定勇闯国际舞台。不过此后他再也没有演过主角，虽然都是饰演配角或者反派，但他还是留下很多经典的角色。在《速度与激情7》中，他饰演那个跟保罗沃克有着2场打戏的反派，2场打戏都将主角陷入致命的危险中。虽然戏份不多，但他的亲力加盟着实为影片增色不少。2015年，托尼贾受制片人黄百高的邀请，参演了电影《杀破狼2》，片中他饰演一位当父亲的泰国狱警。最后他和吴京联手对战西装暴徒张晋的那场打斗戏，堪称经典中的经典。这是观众对他认可度最高的一部电影，也正是这部电影让他在内地彻底打开了知名度。此后他也经常在中国的动作电影中出演角色，《杀破狼·贪狼》中那个善良正义、拥有迷之感应技能的泰国警察，《叶问外传》张天志中沉默寡言的冷峻杀手，《唐人街探案3》中号称能以1打10的名侦探。虽然戏份都不多，但他的表现却非常亮眼，让不少中国观众都记住了这个泰国拳皇。如今45岁的托尼贾不再像当初那么火爆，但他的实力还是毋庸置疑的。除了身怀绝技之外，最重要的还是经历了种种磨砺，他的名字终于可以和李小龙、成龙放在一起，被人们反复对比。他也终于成为了他少年时想成为的那个人。最近他正在拍摄好莱坞大片《敢死队4》，希望托尼贾未来能够带给观众更多精彩的作品和经典的角色。视频结束，喜欢明星故事的可以关注我，别忘了点赞转发，我们下期再见。你知道唱了几十年情歌的张信哲巅峰时期有多恐怖吗？毫不夸张地说，你的偶像可能不是张信哲，但你的偶像的偶像一定是张信哲。这么多年过去，他的音色依旧完美。我为你翻山越岭，却无心看风景。不过这不是张信哲的巅峰，当年他发行《爱如潮水》的时候，才发现整个香港乐坛没有一个能打的。我再也不愿见你在深夜里买醉，不愿别的男人见识你的妩媚。当初被李宗盛抛弃的张信哲，却成了他这辈子最懊悔的一件事。大2那年，学校组织歌唱比赛，张信哲那极其细腻纯净的嗓音征服了台下评委，他们觉得这是一个好苗子，于是将张信哲推到了滚石唱片。接待张信哲的正是滚石著名词曲创作人李宗盛。本以为是个难得一见的好苗子，李宗盛抱着很大的期望而来，可最后他选择了拒绝，因为滚石当时力捧的周华健、罗大佑、赵传都是声音粗犷的类型，而张信哲的声音独特空灵，还带着一丝阴柔，不符合滚石当时的调性。我的声音其实不是他们那个时候在那个时候滚石喜欢的声音类型。好在滚石的子公司巨石老板特别喜欢古典乐，最终还是决定留下张信哲。但即使如此，他也没有给张信哲任何资源，整整1年，张信哲都是在打杂中度过的，每天忙着为大家跑腿、买咖啡、买便当。如果不是潘越云，张信哲可能一直在滚石打杂，就是帮制作人跑腿啊，买便当啦、买啦，然后跑母带啊。1988年，滚石第一位签约女歌手潘越云要录制一张与10位男歌手对唱的专辑，然而找遍了全公司也没有找齐10位男歌手，最后终于有人想起了一直被搁置的张信哲，于是把他叫过来凑数。就这样，张信哲首次走进录音棚，录制了自己人生中的第1首歌曲，与潘越云合唱《你是唯一》。你是唯一，我唯一的爱，你是唯一，不会再有更改。正是这次录制让滚石看到了张信哲声音的可塑性，于是赶在张信哲服兵役前，滚石为他发行了首张专辑《说谎》。但是公司对张信哲个人形象的包装一直无法确定，连专辑封面的黄衬衫都是在公司楼下成衣店现买的。令人没想到的是，这副当年非典型不太吃香的青涩声音居然获得大卖。可那时张信哲已经去服兵役，等他服完2年兵役回来，华语乐坛已经大变天，张国荣、谭咏麟相继告别
别乐坛，张学友、黎明、刘德华、郭富城成立4大天王，影响力波及整个华语地区。那时张信哲很丧，他想着干脆退出乐坛算了。关键时刻是李宗盛多年前写的一首歌拯救了张信哲，让他在4大天王年代脱颖而出。李宗盛本来想找一个有沧桑感的声音来演唱这首歌，奈何一直没寻到合适人选。张信哲知道后，主动找到李宗盛说想要尝试。他一直觉得这首歌适合有经历的人来唱，那所以他一直没想到要给我。最后李宗盛决定搏一搏，把它交给声音干净的张信哲，看会不会产生听觉反差的效果。最后爱如潮水一经发行，直接火遍大江南北，专辑狂销500万张。我再也不愿见你在深夜里买醉，不愿别的男人见识你的妩媚。张信哲终于领略到一夜成名的滋味，之后他每一张专辑都会有1-2首歌爆红，彻底奠定了自己乐坛情歌王子的地位。过火、信仰、别怕我伤心，一首首经典彻底征服了听众。怎么忍心怪你犯了错，是我给你自由过了火。张信哲特有的忧郁气质与疗伤唱法成为很多70、80后的青春回忆，可即便如此，他还是被贴上了过气的标签。这绝对是张信哲脸色最难看的一次。情歌王子参加央视访谈节目，却被18线小主持当众羞辱。搜索过气歌手的时候，它的相关链接里面就会出现张信哲。那我先问一下，就是我提这个过气这2个字的时候，你会内心突然被抓了一下？2015年，已经42岁的张信哲参加央视节目开讲了，跟观众分享自己这些年的成长经历。刚开始，现场气氛非常和谐，观众对这位情歌王子的到来也很捧场。直到一个年轻人问出开头这个问题，现场气氛瞬间凝固，张信哲也当场愣在原地，但还是好脾气的回答道：“你如果说我过气，其实这个我还蛮接受的，因为我在这个圈子已经这么久了，超过20年。其实不只是演艺圈了，我想在各种行业里面，这是个正常规律。对，我觉得这个部分，我可以接受。虽然可以接受过气这个词，但这位曾经的大牌歌星却无奈地表示，过气歌手，这个过气这2个字呢，基本上听起来谁都不舒服，所以呢，能不讲最好不要讲。也许是看出了张信哲的难堪，一旁的撒贝宁再也忍不住，一句话帮他顶了回去。就像你现在非要让乔丹回到篮球场去跟现在的20多岁的小伙子去拼 NBA 的总冠军，不科学，但是这不影响乔丹仍然是 NBA 的神。这批歌迷可能不会再像现在的90后、00后的孩子天天那样刷微博来支持他，但是他在这些人的心里比在微博上更重要。作为70、80后的青春，即使流量不在，张信哲在观众心中的地位依然无人能撼动。从1989年发布第1张专辑至今，张信哲出了近40张专辑，开了上百场演唱会。如果你经历过那个听卡带 CD 的年代，张信哲这3个字必然在你的记忆中有一席之地。1993年退伍刚回乐坛的张信哲，仅凭一首《爱如潮水》就将自己的歌唱事业推向巅峰，在当时的大街小巷都能听到这首歌响起。我再也不愿见你在深夜里买醉，不愿别的男人见识你的妩媚，你该知道这样会让我心碎。以前的歌手声音就是有辨识度，不用看人，一听就知道是谁。在一档音综上，张信哲的声音一出来，正在彩排的周琦直接吓得弹出去了。是谁让我心酸，谁让我牵挂，是你啊。我知道那些不该说的话，让你负气流浪啊。想知道多年漂浮的时光，是否你也想家？我爱你，是多么清楚多么坚固的信仰。2015年，在《我是歌手》的舞台上，张信哲因患上重感冒，喉咙基本处于嘶哑状态，很多人都劝他不要上台了，但他依然坚持上场带病演唱。虽然刚唱第1句调就跑了，但当那首熟悉的信仰响起时，台下多少粉丝红了眼眶。我那么多遗憾，那么多期盼，你知道吗？我爱你，是多么清楚多么坚固的信仰。我爱你，是多么温暖多么勇敢的力量。
如今华语乐坛更新迭代，唱情歌的男歌手层出不穷，然而情歌王子这4个字始终属于张信哲，因为他早就知道大浪淘沙，只有作品才能一直留下来。我觉得初心很重要了，就是说你是为了什么来进到这个行业里面？我不在乎大家记不记得我，其实我们留下来的作品最重要。张信哲用他独特的嗓音唱出了一个男人在不同年龄段需要经历的感情，可53岁的他却至今单身。作为一名情歌王子，没有几段轰轰烈烈的爱情都说不过去，但是对于张信哲来说，入行已经长达34年，却只公开过1段恋情。和粉丝谈恋爱是张信哲这辈子做的最后悔的事儿。1993年，一首《爱如潮水》不仅让张信哲征服了整个华语乐坛，还助他摘得情歌王子的桂冠。只不过大火之后的不只是大众心目中的情歌王子，还是那个独属于朱小妹的白马王子。当年刚发行完《爱如潮水》的张信哲就受到了很多女孩子的喜欢。在一次演唱会结束后，一个外号叫朱小妹的女孩子勇敢地将自己的一本日记送给了张信哲，里面写满了自己对他的爱意以及对他歌曲的理解。收到礼物后，张信哲十分感动，当即给女孩写了回信，一来二去的两人谈起了恋爱。刚开始他们的恋爱很甜蜜，张信哲即使工作很忙，也会专门抽时间前往香港和朱小妹见面，两人还顺利见了家长。然而好景不长，因为张信哲公众身份的特殊性，再加上无孔不入的香港狗仔，朱小妹很快遭到了侵犯，就连她的家人也无时不刻的不被偷拍，严重干扰了朱小妹一家原本平静的生活。因为不堪其扰，朱小妹最终提出了分手。刚开始张信哲不同意，还经常安慰她，但朱小妹却很坚持，之后干脆和家人一起移民国外。张信哲连她最后一面都没见到。这段无疾而终的恋情对张信哲的打击很大，很长一段时间他都不愿意走出来。之后李宗盛根据这段爱情经历为张信哲写下了《别怕我伤心》。异乡的午夜特别冷清，一个男人和一颗热切的心，不知在远方的你是否能感应。之后也有媒体问过，为什么这么多年来一直单身？张信哲也只能遗憾地感叹一句，感情不是两情相悦就行，两个人生活在一起，一天到晚看不见你，还有各种关注，我觉得不习惯的人还会有很大的压力。近几年张信哲很少再出专辑，虽然还能在一些歌唱节目中看到他的身影，但他还是选择将重心放在生活中。因为从小喜欢旧物，张信哲干脆认认真真搞起了收藏，不仅办过多次展览，还写了一本名叫《玩物哲学》的书籍。虽然还是单身，但张信哲活得幸福自在。视频结束，喜欢明星故事的可以关注我，别忘了点赞转发，我们下期再见。